他又咋了？不知道啊，太吓人了！我真的快在这个宿舍待不下去了。上次他往垃圾桶里面扔垃圾，扔了3次没扔到，他就一脚把垃圾桶给踹碎了。还有这事儿，我以为他穿着白衣服吃麻辣烫，汤汁溅到衣服上，他直接把衣服整个脱下来塞进碗里，都已经很离谱了。他真的情绪太不稳定了，我真的怕他哪天一上头把我们都给……应该不会。我听人说过，如果一个人小时候的情绪长期处于被压抑、被忽视的情况下，那么长大之后就可能会形成2种性格倾向，一种就是完全不敢表达自己，一种就像现在这样火山爆发。给你俩带上奶茶，小叔，你那个是热的啊，你不是生理期吗？啊，给我的，谢谢你啊，娟娟。回来的路上碰上团支书了，他说下午要去三教开个班会，还有古代文学小论文季的 deadline。哎，娟娟，你这手机壳还能做备忘录啊？对呀，我新买的手机壳可以定制传输图片，每天一个手机皮肤，手机壳不用内置电池，通过 NFC 感应传输，日常还不费电。镜头这还有隐藏支架，可以多角度调节，四周硅胶，背部钢化玻璃。